沉香又崔江姬二度携手的电视剧推理的女王二本周播出最终回，19日晚间举办了杀青宴，崔江姬、沉香又、 AOA 敏儿等人相继现身。去年播出推理的女王第一季，因故事情节融合侦探及喜剧元素，深受大众好评。第二季索性再找原班人马携手合作，历经两季拍摄，剧组感情相当好。虽然电视剧杀青了，演员们依旧踏着愉快脚步现身杀青宴。最近在 Running Man 中以傻妞角色带动收视的李多熙，今晚压轴现身傻乎乎的样子，连记者们都忍不住笑出来。